视频中这只正在偷吃棒棒糖的狗狗是一只博美，非常的可爱。它还喜欢钻到鞋子里，主人找都找不到它。走在路上还能被大风吹起来，吓得主人赶紧抱住。剪头发的时候还会卖萌，撒娇吐舌头。出门直接挂在包上，方便极了。出去玩也会调皮捣蛋，会和别人打架。两个人不分上下。主人放水上，它会狗爬式游泳。这么聪明可爱的狗狗，记得收藏、转发哦，不然下次找不到我了哦。